空速管，它就是位于飞机前端的尖刺。这一根看起来作用不大的管子，却是每架飞机上必不可少的部位。美国 B-2 轰炸机都因为它而坠毁。为什么飞机上要安装空速管？空速管的作用是什么？在介绍新内容之前，新来的看官老爷们记得点击关注，这样既方便浏览往期视频，又可以接收到最新的视频分享。空速管也叫皮托管，主要是用来测量飞机的飞行速度，同时还兼具其他多种功能，与精密电位计连接在一起，提供大气数据横架纵轴的空气流方向的电信号，是飞机上极为重要的测量工具。如果忽视了它的作用，就会造成无法挽回的后果。美国引以为傲的 B-2 幽灵轰炸机就在空速管上吃过大亏。空速管的位置一般会安装在战机的机头位置、垂尾或机翼翼尖位置，呈细长的管体朝着战机正前方。空速管构造非常简单，却是飞机测量流体速度不可或缺的装置，由2个中空同心圆管组成。头部为半圆形，分为测量总压的内圆形直管和测量静压的外套圆形 L 管。由于空气是相对静止的，所以只有当飞机飞行时，产生的气流冲进空速管中，在管子末端连接着称为磨合的感应器，会感受到气流带来的冲击力量。这股力量冲被称为动压，战斗力越快，动压就越大。再通过动压算出飞机的速度。由于小杠杆与齿轮组成的装置将磨合感受的冲击力经过测量用指针显示出来，一般有宽细2种指针，这就是最简单的飞机空速表。而空速管除了正前方开孔外，还会在空速管四周开有很多小孔，并且用另一个管子通到空速表内，用来测量飞机的高度，进而计算出飞机实时的飞行速度和飞行角度。同时，为了保险起见，一架飞机通常会安装2套甚至更多空速管，用来提高测量精确度。比如史上第一款隐形战斗机美国的 F-117，它的机头前面就安装了4根全向大气数据探管。这4根空速管既可以测量大气动静压，又可以测量战机的侧滑角和迎角，用途更为广泛。空速管作为现代飞机能够平稳飞行的关键要素，为自动驾驶和飞行员实时了解飞机的飞行状态，并及时矫正飞机状态，提供可靠的数据参数，是飞机上极为重要的测量工具。必须细心地做好维护工作，才能有效地保证探测精度，保障每一个航班飞行安全。可一旦遇上雨天或者气候严寒恶劣的冬天，空速管被雨水浸没，受到低温结冰，就会造成测量口堵塞的情况，轻则影响探测因素，重则导致战机坠毁。这么说并不夸张，现实中就是有这种情况发生。法国一架编号为 F-47的波空客 A330 就因为严寒的气候，空速管被冻住，飞机的自动驾驶断开，驾驶员失去了参数对照，对飞行进行了失误操作，最后导致飞机坠入大西洋，机上的228名乘客不幸全部遇难。以及在2008年2月23日，美国驻守在日本关岛的一架名为堪萨斯幽灵的 B-2 轰炸机在升空过程中突然坠毁，机上2名飞行员平安逃生。号称材料造价比黄金还贵的 B-2 整架飞机直接报废。此后经过检查发现，竟然是感应器进水受潮失灵，导致机载计算机做出了错误指令。其实除去天气及气候带来的影响，还应该是 B-2那过度追求隐身的设计，把传感器设置在了机头里面，雨水落在上面形成水洼，影响了传感器的判断能力，误以为飞机起飞速度过快。再加上 B-2对机载计算机操控的依赖，便自动操作飞机降低飞行速度，结果动力没跟上，砸到了地上，造成了这场史诗级的失误。这是人类有史以来单次损失最大的军事航空事故，20多亿美金就这么打了水漂。而美国的这次经历告诫我们，空速管的传感器到底有多重要。我国也吸取了美国的这次教训，把歼20的空速传感器安装在了机头的下方。空速管虽然结构简单轻便，制作成本低，但随着现代科技的发展，战斗机的不断进化，空速管带来的局限性也逐渐显现了出来。为了防止空速管受到天气恶劣的影响，保证其正常使用，飞机上的空速管一般都使用金属材料制成，配备电加温装置，有利于加热除冰，并且管内还有漏水孔，防止积水。但是金属材质会干扰到航电系统的雷达探测能力。另外，现在新型战斗机机头的雷达罩大
大多是以复合材料制成，强度是不如金属材质的。长期使用空速管会引起基座变形，影响测量精度，并且空速管这根又大又长的管道会增大雷达反射面积，对现代的隐形战机并不友好。所以现在很多新型战机都取消了传统的空速管设计，采用了嵌入式大气数据传感系统来代替其性能需求。这样飞机不仅更加美观了，而且也不用担心会被雷达发现。像发生坠毁事故的 B2、美国的第5代舰载机 F-35以及我国的歼20，都是采用的嵌入式大气数据传感系统。而有的老一代战斗机，例如我国的歼7，采用机头进气的方式，将空速管安装在机头下面，之后缩短后移到机头侧面；而歼82和歼07则采用较短的机头锥空速管，以及苏27、歼11和歼10采用在机头雷达罩前安装空速管的方式，利用安装位置的优势。总而言之，小部件有大价值，空速管对于战机的使用有着极为重要的意义，也会因为不适应未来战场产生问题，需要进行不断的改进和替换，毕竟大势所趋。而嵌入式大气数据传感系统在新一代隐身战机中的应用，也侧面表明未来大气数据传感技术的发展方向。